我是黄无权，我是慈诚。我是林佳丽，我是委员。无论慈诚、委员，都是正式受证的慈济人。我是殷正阳。我是魏信娟。两种称呼，四套服装。我们都是慈济人。刚刚我们在影片里看到的这一群人，相信台湾的观众对他们绝对不陌生。穿上了制服，他们有个共同的名字，就叫做慈济人。最近关于慈济或慈济志工，各界有不少的疑虑和传闻，但其实呢，有很多的误解是在深入之后都可以避免的。慈济是一个佛教组织，慈济人秉持着佛法的精神，无私行善，实践在人与人之间。更因为慈济人是无偿无所求的付出，所以这种志工精神的点滴力量，也正是慈济志业发展的基础。心理学大师马斯洛所提出的需求层次理论里，自我实现是最高层次的实践。这或许也可以说明了为何在台湾近几年来投入志愿服务的人口越来越多。除了追求自我成长，一份利他的公益心态更是主要的关键。四十多年前，在证严法师提天下菜篮的号召之下，许多不论是识字或不识字的妇女开始走了出来，许多女性朋友也开始相信自己不但可以照顾好一个家庭，也可以为社会做出更多的贡献。而慈济志工除了妇女，男性也很多，年龄层的分布也非常的广。或许在您的生活周遭就可以看到他们忙碌的身影，出钱出力也投注时间。他们到底都在做些什么？让我们来看看您可能没注意到的志工生活。我们卖点我没有。你现在已经到了，是不是？不知道吗？你已经到了。星期假日，陈淑华和余宗秀探访完第一个关怀个案，但又忙着联络接下来的行程。今天的第二户宝珠家，大家年纪相仿，宝珠就像是老朋友一样的亲切招呼。好，问题是你看，五点多起床，十点多回来，一点多又出门，要三点多回来，可是这样子做不够工拢，我们都会有带，对，做不够工拢，你还无够钱呢。一个单亲妈妈带着两个孩子，大女儿多重障碍需要照顾，儿子目前就读高中。原本就是慈济居家关怀对象的宝珠，去年遇上一场车祸，使她无法工作。在志工和专业社工评估后，赶紧将她列为记住对象。还好，没事，我前几天又摔了。又摔了？真的？在哪里摔的？情况多少？没有，没有其他。半年后，宝珠逐渐恢复工作，补助也跟着减少，但志工对她的生活依然关心。只是宝珠一心只想着跟大家分享心情，话题一转，从柜子里拿出多年来自制的小册子。这是几年？这是你现在这一份工作？不是，不是，他以前的戏子，二零零三年哦。回收的小本子上面贴满了从薪资条、从签诗、从宣传纸等各地方搜集剪下来的静思语。个人的快乐不是因为他拥有的多，而是他计较的少。日子有时或许艰困，但宝珠自立立人的精神，其实也鼓舞了志工。他那个你像你没到，我们都不知道呀。那你寂寞呀，你。对呀，他跟我这个如果有太多可以跟聊，如果有出错的那个状况。慈济的社会救助分成长期济助、急难救助、居家关怀和房屋修缮四大项，其中长期济助和居家关怀对象
都会有志工定期访视，就像今天一样。但与其说是访视，其实更像是老朋友的相聚。他如果不信任你的话，他不会欢迎你进入他的心坎里，听说他的一些心事啊。这个超商可以缴啊。有些个案一关怀就是十年，像是宝珠，但是状况有时只是陪伴的居家关怀，有时因应需要列入记住。各社区会有慈善月会，充分讨论每一个个案的需求。志工访视也有一定的训练和传承。我们那时候培训的时候，他都有开课啊，所以我们每次的那种开课的话，我们都会去上，就是有传承，然后有经验的分享。慈济从1966年就济13位贫户开始，建立济贫追踪辅导制度，近50年来没有间断。目前全台关怀对象超过17000户。好，祝福你啊！好，没问题。好，今天3月，你们应该毕业礼，跟爸爸讲一下。利用自己的假期毫无怨尤，因为他们知道下个老朋友还在等着他们呢。好，再见喽。早在1997年，慈济开始落实社区编组。让在地志工担负起社区照顾的角色，另外每个志工还可以选择承担慈善访视、人文真善美、教育、医疗、骨髓捐赠、环保等多项工作。南港区的志工陈金环就在教育领域里耕耘将近20年，同时也身兼骨髓捐赠关怀小组的工作。就是一方面根据你的时间许可，其实随时随地都有慈济是可以做，但是时间上也许不一定可以配合。那一方面当然是根据自己的兴趣，还有我们的专长领域。好，那再来就是说，也是互相大家要相挺。天下事做不完，慈济以社区化的编组来照顾每个角落，也以功能分组来深耕各个领域。重大事件发生时，平日在社区里的分工合作或各功能组的层层负责，都是最好的训练。第一时间，2月4号那一天11点左右，救护车、救火车没有停过，那种声音令我很害怕。我一直往我家外面一直看，探头看那声音的来源都找不到，但是就是说那个直升飞机在我家上空盘旋，一直不断的盘旋。那到12点半，我忍不住了，我就开了我的电脑看，一开新闻。我马上看到的字幕很醒目，南湖大桥复兴航空飞机空难。住在南港的陈金环回想今年立春2月4号上午的情况，还心有余悸。因为那天的温度大概在12-13度左右，所以呢，我马上就换了蓝天白云。和大多数人只是担忧，只是议论，不一样的是，他知道换上慈济制服后就该出发了。我们都是用电话联络，那为什么我们怎么知道？就是说，透过和气组队长，比如说美英师姐啦、建成师兄，他会，我们平常就已经在社区就有这样的一个流程的 run， 所以那天我知道，就第一个我打电话给我们的和气组长，那他就跟我讲说，机动的师兄是谁，所以我才会知道去找孙文明师兄来载这个姜母茶。慈济志工无论在社区或功能分组，都以核心、和气、互爱、协力作为组织架构。平日运作或重大灾难中，层层负责，让每个志工面对紧急救难时不致慌了手脚，并且能够在第一时间动员。
这次富航的空难，因为地缘关系，系指南港三重地区的志工率先动了起来，在每个搜救点煮热食、送毛毯。因为我们自己在帐篷区的人都觉得好冷，更何况他们下去20分钟就要赶快上来。那第二天我们看到他们上来那种抖、那种牙齿在打颤那种，我们真的很心疼。所以那个当下我们大概就知道说，大概如果要救这个热食，尤其是姜母汤不能断。能够有效率的达成任务，靠的就是核心和气、户外协力、层层分工负责的组织架构和平常活动的练兵。因为有热忱、有制度，慈济人总能走在最前，做到最后。照顾生者心安，也要帮助亡者领安。协调中心，协调中心，我们就有成立一个复兴航空，空难的那个群组。那他给我们，我们就随时都会看。那还有那协调中心，他就会赶快把这个讯息就给精进组，我们核心的精进组。好，那精进组他就会布达给我们八十几个组队。第二天哦，大家还是如期，就是80到100个人，80到100个人这样子不等。好，在安排的时间内就来了，这样。这是重大灾难中大家常见到的画面。不过慈济并不是专责的助念团体，平时这样的助念随因缘念佛祝福，绝不会收费，也不会过问丧葬细节。请我们家属到前面坐，然后他们后面就很整齐的念着那个阿弥陀佛。有提到像是要收费？没有没有，完全都没有。这个收费的问题真的是我觉得很离谱。实际的那个就师兄师姐们来，大约10个人左右来，然后就自己自备茶水，然后都没有跟家属要求什么，就纯心的，就以善心的来助念，都没有要求什么东西这样。原本只是慈济志工之间的法亲陪伴和关怀，如果人力许可，包括关怀户、照顾户和会员，慈济志工都是能帮就帮。我们就会打电话，尤其是组长，我们的组长就会说，彩霞你有没有空啊？我们某某师姐的会员往生，那我们现在要去助念哦，你要不要一起去？那通常如果我在家，我有空，我们就都会，好啊好啊，我们即使是去结缘个半个小时、一个小时，我们都愿意。一个一个电话打，一个一个邀约，把地主电话讲清楚。有人没有办法来，所以你打20个电话，也许才来5、6个。总是竭尽所能，总是默默耕耘，但总有力有未逮的时候。所幸慈济人并不因此气馁，把握每一次参与的机会，遇到紧急事件才能有次序地完成每一次动员。回顾台湾近半个世纪的历史，哪里有需要，哪里就有慈济人。作为一个民间慈善团体，慈济救灾的动员力早就成为社会各界，甚至于是美国哈佛大学 MBA 课堂里面的研究对象。急难时强力动员，而平常时扎根地方的慈济志工分布在各个地方社区，投入访视、募心募款、环保等等各项的活动。而这样训练有素与专业的分工，并不是天生就会的。接下来呢，就让我们一起来了解，要成为一位慈济人，必须要做好什么样的准备。爸爸好，我龙进啦吼，今仔日吼继续来供上这个地藏王菩萨本愿经，希望呢，以此功德回向给你。希望你呢，会使同款打开心胸吼，万处放下，用着上至诚的心，欢欢喜喜对我来供上这地藏王菩萨本愿经。开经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
云雷云大云雷云出如是等不可说不可说因以娑婆世界及他方国土有无量义天龙鬼神以及道道立天宫所谓是天王天。父亲走后，彭龙健日日诵经回向给父亲，对他来说，这是另一种弥补伤痛的方式。个人觉得啦，在这四个囡仔内底，爸爸敢若特别讨厌我呢。有可能我头壳歪歪哇吼，啊，个倒手拐啊，总懂得生活问题没有办法得到答案，踏上了监狱的这一段后面漫长十六七年的时间。退伍后的十六年间，因为吸食毒品，彭龙健进出监狱如家常便饭。从安非他命到海洛因，从青春岁月到人过中年。我记得第一次关的时阵，母啊，甲爸爸去甲我看，也是咱的目屎在，那目屎流甲，那种心情就是很悲哀的那种感觉。哎，甲讲到上尾啊时阵，爸爸也无要去看，啊，姐姐嘛无无插啊，妈妈是家己安尼偷偷啊，下计程车把我去甲我回去。伊讲你遐憨囝，唔知影，你安尼伫内底啊，妈妈做母啊要看你才看会到啊，伫外口安尼为非作歹啊，母啊，逐工都伫遐烦恼提心吊胆。一旦染上毒品，要戒毒谈何容易？对许多人来说，戒毒是一辈子的功课。彭龙健和大部分的吸毒者一样，始终无法彻底戒毒，直到遇到了曾经也是更生人的慈济志工蔡天胜。一碰到毒品就是万丈深渊的，想要戒嘛，那想够吗？蔡天胜曾因吸毒贩毒遭判无期徒刑，假释出狱后接触了慈济，从此彻底戒了毒，在台中开了素食店，收容更生人。主要你要吃面吧，要吃准备打面。我几乎一个礼拜之中，我会去陪他三到四次，下班就去陪他。我在想，一个吸毒人，他的意志力非常脆弱。我们这样子的用心，只因为我是一个慈济人，我跟你没有血缘关系。出狱、入狱，蔡天胜不离不弃的陪伴，这份付出无所求的诚心，打动了彭龙健，懵懂地走进了慈济志工见习行列。他第一次见习的时候，他是带着一个跟我交代的一件事情去见习，我觉得他去那边混日子没有。第二年我说你再从头开始，再给自己一次机会。第二次吸毒的时候被抓到，那报纸刊登了很大篇，报纸刊了一个说慈济志工吸毒又破功。一名正式的慈济志工必须经过一年见习、一年培训，最后经由受证才能够正式成为慈济志工。蔡天胜不怪媒体的不查，心痛的是彭龙健又再次走了回头路。他不是慈济志工，那时候因为我带他去做环保啊，所以说他那时候是说他在慈济里面当环保志工，是这样子的一个因缘。我说你怎么可以做这种事情，你情何以堪？你做这件事情去伤害整个慈济人。他情绪也激动了，他也哭了。从那一次报纸刊登他以后，他的念头慢慢在转变了。然后在监狱当中，我就每个月哦带着师兄、我们师姐，每个月就去探望龙健。哎，慢慢的他的心已经慢慢的改变了，他如数了。你都是从哪里先开始弄起？我是也是亲朋好友啊，那就是在家里的这段时间陪爸爸这段时间啊，都较早在做派，假如话做派的时阵是拢
厝边头尾是对是大人都拢指指点点，啊，即马是有看会到，两年是两年四个月时间拢看会到，啊，就开始弄咧观念都完全对我的观点完全都改变了。他都变成你的会员了。也没有全部啦，就是我有时常聊天的那些，阿寿、阿静啊，哥哥的这一路啊。见习阶段的主要工作是慈善，而募款就是其中的项目之一。邻居见到从前的浪荡子发心改过，要成为慈济人，啧啧称奇。见到他鼓起勇气再开口募款，过往的指指点点烟消云散，就此成了他的会员。事情顺遂之际，彭龙健的父亲却在此时得了癌症。五十周年纪念古尼九月二十日，每一两针都因为脑部肿瘤啊开刀，快两年了，他已经慢慢退化。师父讲的呀，行善行孝不能等啊！我伫内底看足济老爸老母，那过往的时阵，拢是干那即个同学。哦，请假、卡考、休考啊，去点休安尼尔啊！我很幸运，有能够在爸爸还没过世之前，我就能够已经改变回来了。啊，我们五个都是因为吸毒而入狱，而走入监狱，拉父亲上路而行。出狱后的两年多，彭龙健不仅回归家庭，也在慈济人的陪伴下，不时走入监狱，走入校园，努力宣导反毒。他知恩，他感恩，所以说他觉得他不做慈济也不行，这岁数是怎样，做到让他感动，他也想跟我们一样。你好，我们环保全堂哈，这个是可以回收的吗？纸类哈，可以收这边哈。谢谢你，知道，感恩你，谢谢，感恩你，谢谢。今天感觉人比较少，差很多，跟之前元宵节之前真的人数差很多，可能我们这边比较早开灯呐，所以说这边早就人潮已经过了，然后就跑到台中了。从每周到环保站报道，到临时任务、助念、灯会环保宣导，但凡社区活动都能看得到彭龙健的身影。谢谢你，感恩你啊！他自己也有活法的基础，很快就知道慈济人在做什么事情。见习的四次，他也应该知道慈济人在做什么事情。也可以回收，也可以丢这边。一般垃圾就把它到这里。哦，环保爱护地球哦，感恩你哦。你个东北班这边哈，这爱超贵啊，超贵啊，都爱不要搬掉，直接搁发。发到边仔去就对了。两年多来，看着儿子的改变，母亲喜极而泣。蔡师兄加这个阿舅师兄，加龙健带回来，我暗时啊咧困啊咧老。二四头看到物件，看到人的亲情安尼吼，做伙吼，我就是足感动的。我拢讲，安尼，阮囝已经回来啊，即卖龙健回来，我都捡到啊啦，吼，我真欢喜啦。彭家的儿子回家了，对一手改变许多更生人命运的蔡天胜来说，他却有着更深的期待。我去年太胖了。我就把我旧的西装穿了将近十年的慈诚队的西装，我说我留给你，你就传承给你，你不用买西装了。穿上慈济的这件西装，还必须等上一段时日。彭龙健已不再惶惑不安，他知道许多慈济法亲正在等着他。下一个阶段当然是要培训慈诚了。我请要请这组社长爱请几啊年，拢请无成啊咧，六个师爷嘛，搁有咧传几啊年，在咧等我哦，我做歹势。七大七，六七啊，
从见习、培训到完成受证，成为真正的慈济志工，这条人间菩萨道上不分贫富，在于领悟。请合掌，礼佛三拜，问讯。要打手印哦，一次的问讯都要打手印。每年三月，慈济的志工培训课程就从基本的学佛行仪开始。学佛的第一步，学会礼敬佛法僧。而礼佛三拜的姿势，对初次上课的张美琪来说，显得些许吃力。我的腰的问题哈，脊椎开刀嘛，又开大刀，而且有两边都开了，这边也开，这边也开。身为进出口杂粮商，涂峰川和张美琪夫妇打拼40多年，迈向银发族之际，决定重新规划人生，把事业交棒给下一代。哦，这个不好惹，让他有那种感觉啦。很多人是这么说的，每个人知道我是一个很精明的女生呐，所以就带着那个很精明的，就是到世界各国这样子去跑，这样子。敏慧师姐，我跟她认识20好几年了，她也都慢慢的，哎，美琪呀，啊，怎样啊，怎样，就是一直在告诉我说，嗯，所以我就慢慢反省，我觉得我改变最多是从去年开始。同为福伦社社友，苏敏慧独有的慈济人风格，吸引了个性急躁的张美琪。身为慈济会员多年，涂峰川夫妻去年完成慈济见习课程之后，决定再接再厉。今年完成培训志工的课程，说要去上课，到那个医院去当义工嘛，还有什么精进课啊，我现在还在学了，学着说怎么去募款了，我现在募款还有一点走不大出去。募款户数并没有规定门槛，要的是志工启发会员的善念，募对方的一份心，以及志工本身对慈济的参与度。这一天，涂峰川夫妇俩就跟着慈济委员拜访福伦社的老朋友。Hello， 你好，我董在吗？哎，他去年见习嘛，他见习都那募款，对对。然后今年就开始了，今年就开始来培训。慈济走到快50年了，所以之前的四大志业、八大法印怎么走过来啊？慈善啊、医疗啊、教育、人文是怎么走的？没有去上课，不了解。嗯嗯嗯。感恩，2000。啊，无你讲三，要社会，要收2000的哈。嗯，2000。好好好好。哦，啊，大家拢吃无，互你吃无用，拢爱过来收。没来啦，应该的，应该的。是无限感恩。常常听到，但是。自己没有去参与的话，哈，没有办法去了解到说，实际他所做的任何一项工作，哈，他的一个真正的意涵，或者对社会的贡献到哪里？这个就是我们的委员证，看到这三颗花，对不对？对，它只是一个识别证。这第一颗花就是龙董啊，那中间这一颗呢就是委员，嗯，那再来这个呢就是义德妈妈，我们慈济大学有小孩，然后我们回去。当义德妈妈，很多人是不了解、啊。最好做什么有有什么管家无岗，其实不是啊。是啦，迄啦，伊个。它只是一个识别证。识别啦，吼。不管捐了多少钱，要成为慈济志工，每个人都必须经过见习和培训的阶段，通过后才能受证成为正式的慈济人。像有的他会一个月捐100。也有的一个月接10000，他都算是会员，是随分随利。如果我们要来承担委员的话，我们这是一份使命跟责任啊。本色啊，本色，何人真烦恼？乡亲啊，乡亲，大家斗阵来。大家小酒做环保。时间到了，第二个礼拜天就是没有休息的，人家一去休息说不行，今天是环保日。
今年寿政刚满20年的苏敏慧和先生林清和初入慈济就积极响应正言法师的用鼓掌的双手做环保。1996年，当年度培训课程完成后，年底就受证为慈济委员。我们受证呢，会穿正式一点的，就是我们的旗袍。那这个呢，只要3000多块，哈、哦。那还有一件就是八正道，啊、哦，就是这一件。那八正道呢，我们平常穿最多，也就是平常的活动中，哈、哦，读书会啊、开会啊，很多很多的事项。比较活动的还是做香积啊，生活啊，我们当然就是要穿上这样的服装比较方便。这一件蓝天就300多块，那裤子也是300多块哈。做什么事穿什么衣服，制服呈现出来的是整齐端庄之美，也代表了责任和使命感。女众志工的制服共有3套。男众志工则是西装和蓝天白云的工作服，单人购置费总共不会超过新台币5000元，甚至还可以接收回收衣物。那我们看一下我们的第一章，志气用事，有宽容的心量以后，请听对方的声音以后，你就不会读书课了以后，慢慢说，哦，原来慈济是这样哦。很自然，到那一天我就很喜欢去，我就说好啊，走啊，就去上课。连我们胡润社说，哎，美琪，你最近好像就是笑眯眯的，真的不一样啊，你跟以前是不一样的。很多的人世间的考验啊，其实我们不怕人世，做好事呢，不是有钱人的专利，是有心人的参与。越来越是感受到说，没有慈济的话，这个社会会更乱的。聚沙成塔，滴水成河，无论是腹中之腹的企业家，或是瓶中之腹的市井小民，经过受证穿上制服，他们拥有唯一的共同名字，都叫做慈济人。追溯志工服务的历史，大约可以从二次世界大战之后，各国施行福利政策，国家的财务出现了缺口，而出现的一种志愿填补社会需求的人力。他们最大的特色是自愿付出，不求回报。就像这群志工，他们的年龄不同，面孔各异。在穿上制服之前，他们可能就是单纯的家庭主妇或一般的上班族，当然也有可能是企业的主管或是大老板。但是在穿上了统一的志工制服之后，所做的事就都一样了，而且是不分彼此，你我要共同成就圆满任务。乍暖还寒的初春，夜晚的慈济官渡园区去静无声，往里头走，只见几盏灯火守着园区的夜。这一天是大多数人休闲娱乐的周末夜。师兄好，哎，你好，你好，哎。陈明泽今年刚过60岁，已经是当阿公的人了。他是吴生峰，小陈明泽9岁，不过在志工这条路上倒是比陈明泽资深一些。刚刚从公司下班，直接赶赴园区来执勤。他们共同的身份是慈济的慈诚。先第一个要看这个交代簿上面，上这个白天他们会交代我们晚上要注意什么。那之后我们有一个基本的，就是要把我们这边的保全哈，这个各个的安全哈，我们要把它这个巡逻一遍，看那个整个保全有没有正常。那之后就把这个大门呢，最后我们要就寝的时候要把大门关好，那之后才就寝这样。你看那灵体啊，松掉。晚上7点到隔天7点，园区里面的安全就交付他们身上。好，那一个，那边有一个。虽然说是例行的巡查，但因为是所有的慈诚轮值，平均来说一年只会轮上2-3次，所以每一次都像是第一次一样的令人战战兢兢。
同样无私奉献的理念，让就算是初次合作的慈济志工们也能够合作无间。有人吗？好，里面有人吗？没有。晚间执勤基于安全考量，都是由慈诚来分担，而所谓的慈诚都是男性师兄，至于年纪、社会身份、地位都不在考虑之列。慈诚师兄们对于这样的轮值也都甘之如饴。会不会觉得说，其实也不需要你们来做啊，请保全来做就可以了？意义不一样，因为这个是我们自己的家。因为既然到这个，我们在整个这个慈济这个家庭里面，别人可以做，我们也可以做，是众生平等嘛，不分彼此。小心了。不说，其实谁也不知道，陈明泽可是家上市公司的老板，平时全球各地东奔西跑，但只要时间许可，该轮班的慈诚工作他一样承担。这六辆名车曾经都是陈明泽所有，当然在心理上也是有点不舍哈，因为我这个车子有的已经开了几年了哈，那对这个车子也有点感情哈，脑海中一直浮在上人所提醒的说，有世界上有这么多苦难的人哈，我不应该再这样为了个人这样浪费哈，是，所以当下我就回到公司就决定。李总，谢谢。我这个是丢这边的。这六号以后都丢这边。OK。然而，对大老板来讲，比捐车更难能可贵的是身体力行。决定加入慈济培训见习后，所有慈济人该做的，陈明泽一样都没有少做。PP 是这边的。PP 是那边的。梯呀，我来，我安尼用安尼分就对，哦，安尼加学一项嘞，哦，这无简单嘞，这，较简单就对了。做环保、执勤勤务，说来琐碎的工作，用心去做，往往有不一样的体会。就像是园区执勤时，慈诚师兄两两负责，坐下来小聊的片刻，也让志同道合的志工们情谊加温。其实师兄你很亲近的，短短没几年了，三朵花你知道吗？是慈诚委员龙董，是，哎呀，像我这个来了十几年，我也是只有慈诚了。哎呀，虽然我有在募款，但是我没有参加委员培训。哎呀，那当然，我也可以参加育德爸爸，好，也可以圆满三朵花。但目前为止我是没有做，一直都还是挂着慈诚的身份。年轻的吴生峰逗着陈明泽，其实他们都很清楚，在慈济这个团体里，名牌上的几朵花代表的是不同团队身份而已。事实上我们制服一穿，那在那个工地里面，其实我们彼此也都不知道，只是说啊，这个人比较斯文一点，这个人可能专长是在哪个地方而已，大概只有这样一个差别。那就人跟人之间的互动，志工跟志工，志工跟师姐之间的互动，并没有这样一个差异。众生平等是佛家理念，也是在慈济常常被提醒的观念。看看两位师兄，就连睡觉也换上同样的衣服，用制服去掉世俗据以判断贫富的标签，同一套衣服担起一样的事物。那连一对，这个孙子口中的阿公，员工眼里的老板，房文还是自己来。汽车的哈，文章现在好像是只有到慈济有机会用。
这里开放空间了，到灾区才会用啊。参加慈济以后就头一两次比较不习惯，后面就习惯了。就参加营队了还是什么，有时候参加国际赈灾都习惯了。哎，尽管是大老板，多做几次自然成了习惯。结束了忙碌的一天，两人准备就寝，养精蓄锐，迎接官渡园区又将忙碌的一天。晚安。晚安啊。来，不要管对吧？一早就来到官渡园区聆听佛法的魏杏娟，今天还有个任务，就是在厨房里担任香积志工。咱正式有米瓜，我来，你要几包米瓜？不是啦，咱正式有米瓜。我快点来叫正式的来。这个周六日，全台有20个道场同时举行精进日活动，16000多人参加。官渡园区就是其中一个，因此园区里的厨房热闹滚滚。哇，杏娟，家怎么在这里？这个寿更要素吧？对，没错。对，我们就是更要和。对啊，大家都要很努力。就算了，现在更要和。对，赞！哇，你这个观念太好了。许多志工已经情同老友，吴玉琪的相见，开心之外，也聊起了最近外界对慈济的误解。基督徒的那个一个真苗子的院长，他说。那个复兴空难那些救难队啊，哦，都一直传赖给我，我听你们，你们要相信上人。不是，你还搁睡两拜吧？你刚睡一拜有好。一边交换彼此看法，魏杏娟也没忘了手中的工作。大家通力合作，才10点出头，中午的餐点很快就准备的差不多了。因为我平常也在上班嘛，然后在家里呢，都是女儿洗碗。家里已经有女儿帮忙洗碗，职场上更是挂名执行长的女强人。魏杏娟对于手中洗着60人份大饭锅的工作有不一样的解读。可是，在慈济以后才会发现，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是一样的啊，哪有说？自己要挑选什么工作做，大家都是平等的。然后在这里，洗碗也要做，然后切菜啊、煮饭啊，什么都要学。那可是我觉得这个都是在学习啊。我们等于说每个功能都要做，有时候接生活就要打扫厕所啊，那个必须也要做啊，因为没有这里没有分阶级啊，没有高系啊，没有上系啊，这个其实就是这一个大团体的美，因为都是和，大家只要接到任务都很欢喜的去接受，不管今天做扫厕所的也好，扫地的也好，厨房也好，做任何工作，我想上人教导我们欢喜去接受。每一双手都是一份付出的力量，没有标记，共同成就无私的志业。严长寿先生在《做自己与别人生命中的天使》这本书里头说，付出是一种精神，是一种能力。的确，可以付出的人是幸福的，而一个有能力贡献社会的团体，汇聚来自于四面八方的力量，得到大家的认同和托付，是团体之福、个人之福，更是社会之福。慈济基金会即将就要在明年迎向第50年，证严法师每天都不忘感恩人人的付出，让善与爱成为台湾历史最宝贵的一页。50年是一个了不起的成就，它代表了一种力量的台湾的一种从被人家帮助转向去反过来帮助别人的一种力量。
效率跟规律没有分别性，不管他是医生或者是校长，甚至于他只是一个很基层的一个工作同仁。我发现在慈济里面一视同仁，目标就是帮助这个社会。穿上这一身蓝天白云并不容易，并不是只有了解，自己也必须得要去身体力行。很多创作的背景也都是慈济的一些故事，他们就只知道把自己的所有的奉献出来。你可以看到全世界各地不同肤色的人、不同语言的人，在慈济世界里面所付出、所形成是一个美丽的故事。我的感动是蓝衣服、白裤子，慈济人。一个佛教团体，在这几十年内所做的事情是远远的，跨越了国界，跨越了种族，跨越了宗教。我们也以身为慈济人为荣。走到50年后的今天，50年也是一个重新反省的时候。下面的50年，下面的500年，无时无刻都必须要用戒慎恐惧的心去面对时代对他的要求。